Hello，大家好，KJ，今天又来到一间每次经过都会看到，可是就是不会走进去吃的一间店。这间店它就在位于我身后的这个 Indapura 一品鲜鱼肉汤专卖店，就在 Indapura Aeon 的这边走，这条路走过来，这边是江蛮，然后隔壁几间就看到它了啦，一品鲜。它这边的环境很不错，一个 menu 就是专门主打就是鱼片米粉。然后我是叫了这个最贵的刀片双味鱼片鲜虾汤，因为我又想吃虾，又想吃炸的鱼片跟咸的鱼片，所以我就叫这个。老板娘讲他们的鱼都是用海鱼，不是用石斑就是用马椒。双甜蛙汤，跟你讲它汤哦是一口接一口哦，你喝了一口过后根本停不下来啊！哇，真的很好喝！为什么这么一个古来人这样久才发现这间店？吃一下鱼片，超新鲜，哇 ，best！我觉得这样炸的比较好吃，但是要做好那个鲜甜的味道。加老板娘他们自己做的辣椒，原本打算用这个鱼片去点那个辣椒的，可是我觉得这样子就会盖掉它的鲜甜的味道了，有点浪费。拿这个雕片去试一下。哇，它辣椒酸酸的，又不是很辣，在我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哇，它辣椒也是超 best， 最爽的状态就是这样子，一口面配点辣椒。哇，它的虾还有大好客哦。它的这个面配这个辣椒，哇，超爽，超级爽。如果你不喜欢吃西芹的话，还是苦瓜给你选，你可以选西芹还是苦瓜。如果你两个都不吃的话，你给它放下下，不要放。消费2690，我改天还会再来吃吗？我跟你讲，我改天肯定会再来吃。虽然一碗2290有一点贵，可是我是为了try其他的味道嘛，所以下次来的话，我可能只会单单叫那个鱼片米粉罢了。重点是它真的很新鲜，真的很好吃。如果没有吃过的人，也可以来这间一品鲜。好，然后我们今天的短片就到这里啊！如果喜欢我们的短片，记得帮我们分享、订阅、按赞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